那个气瓶拿一下好不好？那里面还有啊，那个还有，他带气瓶下去，你要带面具下去，那里面还有瓦斯。是那不要喷水吗？哎，可能大家要出水防护吧。到院前无生命征象，那另外两位是有生命征象，但是三位都是昏迷的状态。那刚才经过我们急救之后，目前来讲，生命征象是稳定，那没有生命征象的病人也急救回来。那目前的诊断看起来可能是一个工地里面的沼气中毒。先放一支空气瓶，对，然后下去先稀释里面的疑似瓦斯的一个浓度这样子。那同时，在一个布水线，然后那个涉水，然后做一个稀释瓦斯浓度的一个动作。现场的瓦斯呢，已经由我们接替的工作人员已经实施止气了，没有危险的状况。那至于发生的现场的状况，我们现在还在厘清当中。